本视频介绍 USB FBS 使用方法，连接编程键缆，连接 PLC， 给 PLC 接上工作电源，打开编程软件，联机，否，这里选择232，这里我们选择 COM2， 这里的端口必须和设备管理器中的端口保持一致，或者用自动剪枝。已经检测出 PLC， 选择是。我们连接的 PLC 是 10MA， 确定。上传成功后，自动进入监视模式。这时不能插拔电缆，必须关闭在线或者关闭软件，否则容易损坏端口。